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艾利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开箱的是阿玛，到底是阿玛还是 Losi？ 对 ，TLR 以前是在 Losi， 那现在变成他们是资源共享，因为合并了嘛，都在 Horizon 底下的子公司，对，所以他们很多资源都共享，不管是 Losi。阿玛基本上都共用啦，后续我们都有开箱，他们遥控器全部都用 D-3大 D 的，还有 Cotton 的，大致上全部都是共用 D-3，然后电装基本上也都是共用，所以现在看到TLR 变到阿玛上面，其实大家也不用觉得很惊讶，以后还会有更多这种合并资源共享的设备装备可能都在一起。对，那紧接着我们就下来看这次台风 TLR 到底它换了哪些配件，还有这台是 roller 版，是空车，那我们要配哪些电装？接着跟着我们往下看吧。来，我们现在首先看到的是这台台风 roller 版，等一下我会在细部跟大家介绍。那它需要哪些配件呢？哪些电装我们会一步一步介绍。那里面还有一个说明书，选用的伺服机，我们还是选择青鸟的伺服机。遥控器、接收器，那我们这次选择 Spectrum 的 D-5，等一下会细部再讲一下它的一些功能性还有实用性啊。那电装呢，我们这一次是配 Max 8加4274，然后再配个马达尺，你可以配13T 或15T。那轮胎呢？轮胎选择就多了，你可以选择 Lewis 的道路胎，或者是 Lewis 的钉胎，或者是接口的 SGT， 都非常适合这台车。那紧接着就跟我们继续往下看，我再跟大家好好的介绍一下，它这一次 TLR 到底装了哪些配件。来。这次我们就先从它的彩壳外面开始介绍，因为我遇到有客人跟我反映说，他们都不知道彩壳外面到底在写什么东西。那我们就先从彩壳方面来跟大家说明，等下再去看实车，大家可能会更了解。好 ，TLR 台风 TLR 它到底有换了哪些东西？首先，7075 T6 的底盘前后蝴蝶板，还有这个投影座。再来就是可以看到，其实它的调整孔位，蝴蝶板不只是上面，还有下面这个横杆调整孔位非常的多，可以尽量调到你需要的规格或者你想要玩的调性。那它的避震器也有做调整，后面我会跟你细部讲，像它的悬吊啊，它的轴心也比 RTR 的台风再短一点，前面大概短了2点多 nm， 后面也差不多是3 nm 还是4 nm， 那个爆炸图一对就大概知道。那这也是增加了一些调整的孔位，然后多加了这个金属板。那还有它这次 TLR 的一个新的涂装。再来我们看到就是轮胎设计了一个比赛的胎型，就是细钉胎，比较适合印地的土场。跑场会比较好跑，再来就是这个拉杆可调强化，那再来它还有这个是常常很多人诟病啊，就是它的缓冲器的那个弹簧太软了，这次有在强化过，前后投影座换成7075 T6 的金属材质强化它，最后呢它这个尾翼也重新设计过，跟那个台风 RTR 的是完全不一样的。那它这有很多段可以调整，我们等下在说明书上面会再跟大家介绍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它准备了哪些配件。首先就是阿玛贴纸 ，TLR 贴纸。再来 ProLite， 因为 ProLite 也加入 Horizon 的行列，所以以后搞不好看到轮胎或者一些配件会有 ProLite 的符号或者 ProLite 的身影。其实也不用觉得很惊讶，这很正常。那这就是一些差速器避震器的组装，还有爆炸图，
对，到时候你们可以看看它的避震器跟 RTR 的避震器轴心这个前后的长度是不太一样的。再来，这个就是它的使用手册。它使用手册它就会教，因为它是空车，所以它只会教你如何去组装它。对，你看它组装伺服机，还有一些配件嘛。它伺服机怎么弄，怎么装，电变怎么装，然后再来是接收器、接收盒怎么放进去，它都会教你怎么样，天线怎么拉，然后怎么接嘛。Channel 1是伺服机 ，Channel 2是电变。那它的摆臂，伺服机摆臂要怎么装？大致上是垂直于它90度。那它很特殊的就是它的摆臂它是23T， 阿玛全部都用特规，他希望你们都是用它的东西绑着，但是对我们来讲是没办法啦，我们都会把这伺服机摆臂改成 HR 25T 的，大家可以看右上角会有一个图片，那我们都是用 HR 金属摆臂 25T 来改装上去，那这样子这一个也是金属，这个拉杆也是金属，这是一个不错的升级件。那后面呢，就是教你怎么装马达齿，要上胶，对，怎么去组装，它写的很详细。然后这就是一个马达齿的一个对照表，你不要说，弄到它外面，你可能会马达齿和大齿盘会碰不到。好，那这就是后面的一些维修保养，可能就是差速器啊，怎么去更换差速油，它都会写。然后这有它番号、浓度番号7000，前面7000。后面7000，那这个是换中叉哦，中叉其实很好换，4颗螺丝拉起来，基本上中叉就可以拿起来了。其实阿玛现在车子设计也是蛮方便的，不管是维修保养都很方便。那后面就是避震器，然后这个就是今天的重头戏啦 ，TLR 它有很多调整的东西，就像这些，上投影座的这些调整键，那这里我等一下会跟大家介绍这个上座的插件，下座的插件，它可以调整怎样？就像这样子，可以调整它的倾斜、角度，都可以做调整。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这说明书写的很详细，看你要怎么调。所以它这一次开放的很多，让我们玩家有更多种调法，去调到自己喜欢的方式。最后一个很特别，就是它这次有特别那个设计的一个尾翼那它的尾翼架呢，你看可以锁下面的点，你的整个尾翼会往上拉。那你也可以朝这边正锁或者反锁，尾翼靠前或者尾翼往后移。那你也可以锁下面锁点，尾翼下移，然后靠前，下移，尾翼靠后。所以这一次的调整性可说是真的是非常灵活。好，这就是他介绍一下你的避震器的调法，对 ，CAM 吧，投in、投 out 都可以去做调整。大致上就这样。介绍其他的配件，这个就是刚刚我跟你讲的。投影座的上座的调整插件，下座的调整，所以它调整很多很宽，所以可以依自己的个性去做调整。然后这两条呢，是它在那个什么，它锁在尾翼上面的。对，我找爆炸图给你们看一下，你们就知道哦，这个是可以加强尾翼。这里大家可以看到，它有附螺丝，还有附这两个尾翼的一个套件锁在上面，对，这样子锁着，然后固定在尾翼上面。它做的一个压板增加它的风阻啊、下压力，还是说怕尾翼受损之类的。好，那最后再介绍一下，哇，工具就那么简单，就一个拆轮胎的。连拆车的都没有，然后这个就是差速器的一个垫片，大致上它配件这次
算很丰富。好，我们来看看今天的主角台风 TLR， 把车壳拿下来，从这里就可以看到说它的一些配置，强化哪些，从这里都可以看到。这种有点太金色的，它就是这次改款的重点。像这里前后蝴蝶板，我刚才有介绍过，它的锁点很多，可以让很多可以调整。投影座前后投影座、下投影座、上都有做强化。那这一个呢，就是它附的23T 很特规的伺服机摆臂。它还有这个伺服机座也是金属的。它这边呢就是放你的电变，这边就是放你的马达，还有一个马达座。马达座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马达座，然后这里就是放接收器的，这里就是电池，电池它可以上下伸，可以伸缩的。然后很可惜的是，前后下斜支撑杆它没有 TLR 套件。对，那应该 EXP 后续或者 TLR 以后这个应该会有出一些改装品。来，我们来看看它的前端，它到底改了什么？只有大大的 logo TLR， 所以这蝴蝶板是有升级的。然后这个就是我刚才讲到的上的一个插件，就是一个可以调整它的角度。然后它下面也有一个插件，注意看，它这里都有。那我们的刚才都有2大包，上面一包，下面一包，都很多可以调整，这样或者是前倾后倾这样子，对。然后它的避震器也有做调整，因为比赛嘛，它重心总是不能太高了，它轴心有缩短。那其他的就是都是写 TLR 的 logo， 大家可以很清楚看到 TLR logo。然后投影座也是都换成金属的，其实它这样避震算蛮软 Q 的哦。对，你如果电装再放上去，基本上就很低了。我们假设我们把电装丢上去看看，它的重心应该原本很高嘛，就整个降到有没有？这个就变平了。然后伺服机啊什么再放上去，可能就是差不多就以这样，甚至再低一点点的位置，相对中心就整个就降下来了。那跑起来应该是非常稳定的。如果不行，那它还有调整空间啊，像这个投影座的锁的点，它也可以再斜一点。它只要一斜，又再更低。那是他们一开始调整都是中间的模式啦。那有些人喜欢高一点，有些人喜欢低一点。那依自己的喜好去做调整。它的转向机构也是以球头的方式，侧向球头，这样比较灵敏度会比较高，精准度也比较高。那也是 CVD， 然后内侧勾股，大概它的前传动大致上是这样子。TLR 有多了这个护板，就是只有后面这一部分多了这个护板啊，可以保护这一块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它的电装摆放的配置啦。那我们这次选用的是好银 Max 8，啊，大致上放是没什么问题。对，把它螺丝拿掉会比较好放，因为它现在原厂的是有固定的锁点啦，那我们好银是没有，那把它拿掉放上去，再找个位置放开关，这个就直接接到接收器，穿进去，它线还算蛮长的，没有问题。那我们先释放一下，电池端这拉过去 ，OK。我们这一次是用 EC5 的接头啦。那马达呢，大致上放在这里是刚刚好4274。我们原本也想要升级升大一级，光 Mate 16要塞这个位置就很不好塞了。那这个呢，用到4985，应该是没办法。它不像 Clarton， 它是轴距底盘比较长，它可以放得进去，但是这个基本上是没有办法的。
这次马达齿的配置，我们大概是选择了15T 和13T 啊，我们可能会先用13T 去跑看，它没有问题以后，我们可能会再往上拉到15T 再去跑一次。那这马达呢，我们这次有搭配了阿玛的一些配件，就是说阿玛有出散热器，所以我们这次也垫了阿玛的原厂的散热器，再加原厂的风扇。对，那这样子散热方面就不会有问题，因为电变本来就有风扇。那这个马达12其实我们也希望跟它加一个风扇。对，大家如果想要的话，也可以去订购这一组散热器，再加风扇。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这台车的灵魂，就是伺服机。伺服机好坏会影响这台车的操控和灵敏度。那我们这次还是选择了千鸟这台比较高阶的，这叫 BLS 27AWB 啊。那它的规格呢，像我们这 Max 8电变可以拉到7.4伏，那公斤数呢是27.3公斤，那反应速度0.06秒，可说是非常的快哦。在这台车上面，你在不换遥控器的状况下，就有一定的超驾感，对。然后要装这个呢，基本上这个原厂的 Spectrum 的摆臂23T 要换掉，换成25T，因为这个伺服机是25T 的，只要注意这一点，大致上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有了好的电装、马达、伺服机，当然要更好的介质，就是遥控器。那我选用这一支是因为我还蛮喜欢它的造型的 ，DX5 防水、防尘、防泥，你丢到烂泥巴里面，它基本上都不会有什么损坏，而且还有一个这个太棒了！我们玩车都一只手在玩的话，这一只手你就可以操控前进、后退、转向，然后还有一个萤幕，你也可以调整说你现在的油门输出到底是多少几趴，转向角度也可以做一些轻微的调整，那也说是非常不错。那它这旁边有一个侧盖，侧盖呢就是让你带一些小工具，要拆轮胎的啊，或者是内六角十字的啊，那种1.5、2.0、2.5的小只的，像 L 型的那种，都可以放在这里。那这也是放一个十字的，像拆轮胎的，或者拆一些螺帽的。车体的一些螺帽的，那都可以摆这里，这也是非常贴心的一个设计。我觉得每一家厂牌都有它很细心的地方。那这个呢，也可以让你拿着，也方便。可能应该，对，也有吊环，你可以吊在肩膀上面放，就是在你不用用手的时候吊着挂在脖子上都非常好。这次我们又跟大家介绍了3款轮胎。第一款他们原本自己也是细钉胎嘛，那你玩一玩，不想玩了以后，你可以选择类似这种 SGT 去跑道路，甚至你要去跑场都可以尝试看看。那它的胎径会比较稍微小一点，让你稳定性更高。那你假设还要跑草地的话，那你可以选择这种大钉胎，也不能说大钉，中钉啊，它是细钉嘛，这算中钉。那跑草的话，它都有4个角，那相对的在跑草的时候，它的抓会比较强。那再来，我这样摆在这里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尺寸大小。那再来最后一个就接口，接口呢，它有出一款 SGT， 在台风上是可以装的。那装起来像这个，我介绍给大家是说，它第一个它胎面比较宽，那这个是属于有点像道路胎型。那你要跑草标速的话，是在过弯的时候，它的极限比较大，那速度抓地力也会比较好。然后它的轮胎胎皮也是很薄的，那再搭配内凹1/2，这台车基本上都可以安装，可说是非常棒的一个选择。它是可换轮座的，所以比前面2个会再好一些。当你如果真的不小心扫框的时候，它不用说整个框啊胎皮就整个丢弃，就可能只要再换一个轮座，基本上就可以再继续使用了。来，我们来看看我刚才有跟大家讲的尾翼
的调整部分。尾翼呢，第一个这里是锁点，那你可以把这个反过来锁，让尾翼往后移，或者是把这一个锁在这上面这个孔位，再往下，尾翼下移。所以这个调整方式很多正的，反过来就是尾翼前移，尾翼后移，尾翼下移，下移也可以尾翼前移，尾翼后移，所以这调整是非常多。那这里就是有刚刚我跟大家介绍的说，尾翼可以锁那个它有附2条锁在这上面，增加它的下压力。对，这样大家就可以很清楚知道，那些配件到底是用在哪里。那尾翼这次做的跟之前的型又是不太一样的，大家可以参考看看。最后要跟大家说，这台车适不适合新手玩？我觉得你只要有一点概念，照着说明书去组，然后遥控接收基本上会操作，其实这台车也还适合新手去试着去组装。组装过一次以后，你们就会觉得，原来他们是怎么去控制电变、马达，然后遥控器是怎么控制接收器的，怎么去动作的，反而一次你可以学到更多东西。那一般玩过越野车的适不适合这台？也很适合哦，因为有些人就是不想要配 RTR 的电装，他想要配他自己喜欢的电装或者喜欢的伺服机。那就像说，伺服机他们一来就觉得原厂是顿顿的，那买 Roller 版的好处就是我全部自己选你要的，一次攻顶，总比买 RTR 又把原厂电装又卸下来卖掉再买，这样不会比较省。那适不适合拿来跑比赛？这个可能要请一些有专门在比赛的人，有跑过其他的场，再来用看这台台风 TLR，再来讲解一下，分享一下经验，看看这台车跟比赛用车有多少相似度。那最后就是有想要分享的，可以在底下留言。那最后谢谢各位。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的内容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就请你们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后续我们会再分享更多的商品给大家。谢谢，拜拜。